我说我们现在对精神病患都不能污名化，对吧？当然，对嘛哈，尤其很多事情要防范未然嘛。对，因为如果有这样的情形产生，小的话可能会破坏这个整个社会安全网嘛，我们要建设社会安全；大的话，说不定会有国安危机啊。对，是吧？这污名化，就社会都不明白，就好像说不要污名化，不要污名化。一个当然是他人权的问题，但更重要对社会很大。你一旦把它污名化之后，他就不愿意出来治疗。对，而且最重要，我们要防范未然啊。对，这个遇到这种可能的这个，比如说我看部长在回答我们委员的举手，虽然很多事情你平常日理万机很忙啊，也都非常的沉着冷静，从来也没有看你对我们非常的大小声。那我前天看到这个在国会啊，我们苏院长对这个郑立委员这一种暴走式的这个行为，我觉得他这个情绪控制上有很严重的问题。我是很诚心的建议，为了避免造成我国这个国安危机我们这边也有公费的精神科医师嘛，或者是心理咨商师嘛，这个是不是卫部这边要帮我们院长这边做一个大概初步的这个评估了？好，让他咨询一下，这为了国家好了，这样可以吗？我不敢评论这个问题。不是，看起来情绪就是在正常的咨询之下，他会有这样反常的行为嘛？那这是国安问题啊！如果万一有什么这个情绪的暴走，可能会有做下错误的决定了。好，所以我是跟部长良心的建议的哈。那如果当院长恢复到像部长这样正常的答询行为的时候，应该就是对国家就好了哈。好，谢谢哈。以上是我的建议啊，请参考哈，回去在院会提报哈。应该没有问题了。好，回去提报没有问题了哈。好，至于他有没有问题，当然是他有没有问题是专业的医师评估的哈，我也不敢说有或是没有，只是看起来这个行为就是比较奇怪哈。好，谢谢。好，那我们没有污名化精神病患者嘛哈，因为这个是一个正常的过程嘛哈。